在小时候，当我听到父母过世时，那个当下我就发誓，以后我一定要好好珍惜我爱的人。我会是天使，又是恶魔，能跟你低头也是朋友。好像你昨天发生什么事啊？我想做你只能忘忧，为了能清楚分辨你我。什么事？很乱啊！犯过多少赌气的错？二公怎么办？少姐，你要怎么交代？小雨，或许你根本就是小雨。